怎么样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公司治理。那么刚才主持人也谈到，就是信丰案，这个蔡先生的蔡有德蔡先生要不要负责任？在那段期间的董事要不要负责任？那我想在座的很多担任董事的，我也加了哈，就是说我们担任董事哇，那是不是到处都炸弹？尤其刚才检察官讲的，就是说这中间有很大的风险，我们怎么去处理？所以我想未来的一个创新，我想可言也在做金融科技的创新。未来的创新一定是一个 responsible innovation， 也就是说你还是要以创新，因为这个竞争环境真的太激烈了，但是你要负你应该有的责任。你的公司治理一定要好，所以以下呢，我就很快来分析怎么样。我记得我担任一个外商银行的独立董事，第一天他就帮我上反洗刑法 ，anti-corruption、anti-wrongdoing， 以及不够这个大概100页的 PowerPoint。也就是说，其实已经变成一个担任董事，尤其金融业的董事必须要的工作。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就非常的重要。我大概可能用20分钟的时间来说明。我必须还是要说 ，FinTech 其实还是一个未来，我想可能都比我更清楚。在国际型的机构里面，对于未来 FinTech，事实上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可能性。有一次我碰到国泰金控的李长庚李执行长，我问他说 ，FinTech 对你有什么影响？他说有一天搞不好他就会取代我们。所以它是一个金融业生存与否、发展跟落后也非常重要的。所以对于 FinTech 的怎么样能够 responsible innovation 是一个非常重要，也就是说要创新抓到商机，但是也不能刚才这个检察官所讲，这中间的很多的风险，你赚的钱也许赚100亿，结果罚了500亿，这个就划不来。所以怎么样能够往这个发展？台湾在 FinTech， 我想杨执行长这个第一场谈是台湾是落后的。所以基本上我们要赶快在机制跟策略赶快的发展。另一方面，在责任、在法律责任能够做一个很好的一个规划。那整个我想最重要的可能是在资讯、治安。最近有一个报告说，大概明年2016到2017年，关于治安 FinTech 产生的治安的预算大概增加170亿美金，也就是有5000多亿。所以在未来的这一块领域里面，所需要的新兴的产业，还有公司所投入的成本，其实是非常大的。我们也看得出来，就是在未来，客户他产生的这些资讯，对金融业越来越重要。前一阵子上个礼拜我也在保险事业发展中心谈这个议题，他们就在很关心，我们现在目前保险业的这个业务员有多少人啊？30万。这30万人，如果在未来的 FinTech 的环境之下，他没有做适当的转型，不仅他这30万的朋友们可能会面临到没有工作或者薪水降低，那可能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社会问题。所以在金融创新，一方面是一个机会，另一方面是金融机构的公司治理的问题，同时也是我们社会转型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处理不好，它事实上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危机。我想小英政府除了要面对两岸的观光客减少，我昨天才去这个华泰的 Gloria， 我看这个人数大概就已经不是那么多了，所以其实是一个非常严峻的问题，是机会，同时也是一个危机。那最近刚才检察官也提到，最近其实在美国的这个压力之下，很多的金融机构像兆丰被罚，德意志银行听说要罚1000-2000亿台币，Wells Fargo 各位最近有看到，本来是一个很好的银行，结果也是 push 他的员工去帮客户申请信用卡了等等，他这个 CEO 也被换下来，那这些问题都让我们觉得说，这些问题会不会再发生？那怎么样去做一个很好的管理机制？那如果在座可能是银行的董事，那要怎么办？我怎么样来做一个 push 做公司很好的治理跟管理，来避免这些问题？我记得我以前在投资人保护中心做董事，我们的责任就是要去控诉一些上市贵公司，像乐生这些董事，那些董事其实后来压力真的是很大。所以怎么样能够做适当的保护，在这样一个大的game里面非常的重要。金融业其实一开始就要很清楚，你在反洗钱，这个不是你的成本，这是你的责任。我们蔡有才蔡董事长，我觉得大概在后来的评论里面，就是大概对于获利，他这个压力太大了。
其实我们做一个金融业，你真的要赚一个很多钱，其实是很难的事情。所以你的伦理的责任，你在法规遵循的责任，一定要摆在上位。也就是说，你自己要把它自己当做一个很好的企业公民，否则的话，你赚的钱其实另外一个57亿台币，甚至100亿台币就跟在后面。所以金融业其实是一个很难预期说你要赚很大的钱，其实你要把你的社会责任、企业公民放在前面。而这些事情你一定要融入你的 DNA， 跟员工讲，我们要尽努力的在 FinTech， 甚至我看很多金融机构已经设了 FinTech 的办公室在他们的董事会里面。但是同时，你要把 DNA 放入你的员工里面，说员工每一个人、每一个月，或甚至至少每一年，都要跟我上防洗钱法的 online 的这个课程。那事实上，我担任的这个外商银行，每个员工都要上课，而且是在网络要上课，所以你要把它融入 DNA， 也就是获利跟法规遵循跟伦理事实上是并行的。那么这也是一个企业社会责任很重要的一环。那么最近证交所公会买中心，它已经要求企业一定要有企业社会责任，所以我们在董事会里面都会通过所谓企业社会责任的政策跟守则。在企业社会责任的守则里面，非常重要的就是所谓的 ESG。E 是什么？环境。S 是什么 ？Social。G 是什么 ？Governance。Governance 就是董事会的运作，还有本身在刚才讲遵法的这些东西。所以本身我们在任何的上市贵公司，一定要在社会、经济还有法规遵循这一块，能够做一个平衡。那这个东西不只是空泛的讲，它必须要去能够跟利害关系人沟通。所以每个公司其实在每一年的时候都要想，我有主管机关，我有检察官，我有获利的压力，我怎么样在我的规范的这个营业的策略里面，能够 cover 这不同 stakeholder 的一个目标。那本身的目的就是要能够创造公司的永续。公司如果短期很高的获利，其实可能是另外一个风险那这个必须要创造一个永续创新。有一次我碰到一个金融机构的这个很资深的 CEO， 他说他现在的哲学是什么？就是4个字：永续创新。也就是说，必须要在法规遵循跟伦理能够永续。第二个，不断的在未来的机会跟竞争的压力里面，要不断的创新，就是4个字而已。这4个字能够抓稳，金融机构就能够发展。如果只有创新，没有永续，没有法规遵循，这个企业就很危机。只有永续、法规遵循，整个企业非常保守，没有创新，这个企业有产生问题。所以永续创新是一个企业社会责任最重要的。所以公司内部也必须要把刚才这个检察官所讲的这些事情，一一的列成给员工的伦理的守则，让他甚至必须要做一些教育的训练，能够结合在一起。那我想落实到董事，董事是个非常重要。我想在座的主持人我们都担任过董事，你在董事会只要讲1、2句话，其实总经理都知道。所以关于刚才讲的法规遵循，刚才讲的这些所谓的 anti-corruption， 董事会如果能够讲几句话，其实那个管理阶层马上就知道，原来这是个重要的。那我也跟各位报告，我之前在投资人保护中心做一些董事，将来我们董事有没有责任，就看你们讲这1、2句话，而且这1、2句话你要把它记录下来。我记得有一个这个公司当监察人，那个公司掏空，那个监察人就是给这个稽核长就发了几个 email， 说你几个 account 是不是要查一下是不是有真的 account。后来这个监察人在法院就判没有责任。所以你讲几句话，留下证据，是保护董事非常重要的事情。产生2个效果，第一个，你讲2句话说，我今天到这个我们的竞争力论坛来听到这个东西，麻烦你这个资料研究一下，是不是可以成为落实我们的规则？你只要讲这句话，总机有就听到。第二个，如果万一这个公司出问题，你就可以把你讲这句话成为我们叫呈堂证供所以一定要把留下的这个痕迹把它留下来。在全世界的法律都是一样的，你一定要尽你的善良管理人跟忠实义务。兆丰这些董事，依我来看，如果这些事情我们蔡董事长都没有跟董事讲，而这些董事平常也很务实的说，总经理，你法规遵循，凡事你要给我认真
如果他已经做到这些事情，他就没有责任。但是如果这公司出了这个反洗钱之前已经出了问题，董事们之后都没有不许我们蔡董事长说，你这个出问题，你给我小心一点了。他如果没有讲这句话，风险就很高。所以 again， 一而再再而三的跟各位谈，我们在适当的机会，一旦出过一个案子，都必须要一而再再而三的请我们的总机请我们法务遵循主管，一定要务实的落实制度，而且你讲这些话一定要把它留下来，成为你的责任。事实上在，我们台湾的法院的制度也是这么说如果你已经进到你所谓的商业判断法则，也就是说你已经 push 这个银行跟公司已经进了这些制度，你事实上是没有责任。但是如果你没有讲，你没有 push， 没有留下记录，你只是每次都照本宣科，将来就会出问题。所以我们台湾的法院其实是蛮尊重国外的所谓经营判断法则，也就是说原则上你只要努力做，并不是叫你负保证责任，不是的。你只要能够提出适当的要求，我想在 FinTech 也是一样 ，FinTech 的发展我们鼓励创新，但是我们一定要让我们的员工了解资讯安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那不管是在台湾，不管是在日本，甚至在德国，都遵守同样的规则，叫经营判断法则。也就是说，它是尊重你去做企业的判断，比如你在发展 FinTech， 它都尊重你。但是你董事或是你的总机合，一定要跟 FinTech Head 讲，我们有这么多反洗钱法，我们有这么多治安的规定，麻烦你给我2页，让我了解你做了什么事情。那这个事情如果不做，那这个事实上后面的责任，总机的责任就跟着过来。他不是叫你做无限担保的责任，他叫你要提醒他们，然后你要留下一个规则跟证据。那这些事情也会反映在你的企业社会责任报告书，现在所有的金融业都有订我们叫 CSR report。你刚才讲的法规遵循，我刚才讲的，你到底有没有发展 FinTech， 其实都会登录在企业社会责任报告书里面。所以这些事情，一方面表现你的积极，另一方面尊重你的有趣，这2个都是非常一起重要的事情。我们在金融业其实都已经有这样的要求，那这些要求都是要符合所谓的国际规范。国际的企业社会责任的规范就是所谓的 GRI， 所以它事实上是 item by item， 它不是讲理论的，它是 1.1， 你有没有遵守这个反洗钱法 1.2、1.1， 你对反洗钱法有没有建立遵循主管？所以这些事情都已经是一个非常严格的。然后可能是2.1， 你在 FinTech 有没有设置治安长？如果没有，这个就没有，你的企业社会责任报告书就不可以放下去。所以我们今天所讲的这些事情，一方面是法律责任，另一方面是一个管理制度，是一个董事责任的一环。那这些东西其实都有一个系统，其实都已经很完整在这边处理。金融保险业它本身在企业社会责任，它必须要很清楚的去说明它在业务的发展，还有在资讯的安全，还有在法规的遵循做了哪些事情。我们证交所就刚才所讲的 FinTech 或企业社会责任公司治理也非常的重视，所以它现在已经开始评所有1600家公司上市柜公司的企业社会责任，而且刚才所讲的这个领域是占15%分。我看很多公司其实在它的报告书里面都已经揭露，我是 Top 5， 我是 Top 10。所以这个不只是法律责任，其实也是一个荣耀。说我是在所有的上市公司里面 Top 5， 我能够彰显我自己在产业的发展，还有在法规的遵循，能够获得平衡。那这些问题我想就跳过去也就是说，基本上我们已经落实到务实的每一个问题，我们自己每个金融业或是一般的业者要去遵循。那我们谈 FinTech 或金融业的发展，其实它是一个竞争的优势。所以当我们在谈 FinTech 本身，其实它是一种竞争的利器。我们在谈法规的遵循，其实也是一种竞争的优势。所以这些问题如果没有处理好，我们可以看到一个让我们非常觉得非常好的这个汽车业福斯，各位知道吗？那它被美国已经罚了关进1000多亿台币。
那所有的汽车的这个持有人准备帮他要罚2000多亿。所以在 FinTech 的这个发展的过程里面，一定要有一个安全的机制，也许是一个治安长，他一定要配合我们在 FinTech 的过程，否则的话，也许机会没有抓到，后面的账单比这个获得的利益还要大。那福斯就可以证明，就是说他一直想要去增加更多的市场的更有效的汽车，但是福斯就是因为碳排放的问题，可能会被罚4000多亿。所以这个不只是金融业，所有的业者也都是一样，对德国的品牌也产生很重要的影响。那这也是一个企业社会责任或我们刚才讲的法规遵循或公司治理，这也是一个国际品牌非常重要的。沃伦·巴菲特一直在讲，就是说他每次投资都投资一个品牌公司。品牌代表什么意思？就是刚才讲的永续创新。永续创新，也就是说，沃伦·巴菲特呢不会投资一个上上下下的，因为它不永续。他知道所有的品牌在所有的竞争的行业里面必须要不断的创新，所以他投资这样的公司。所以沃伦·巴菲特只投资品牌公司，只投资永续创新的公司啊。董事会其实在这几年来责任越来越大。我其实有时候也担任很多上市贵公司的独立董事，我觉得真的要学有东西的。我甚至都要想办法找委员改天吃饭帮我上这个2天的课程，因为其实真的当一个董事，他突然给我200页的所谓的风控的报告、治安的报告，真的压力真的很大。所以本身董事会怎么样借助专家，能够产生一个很好的这个管理系统，真的非常的重要。董事不是专家，你的目的只是在 push 说他建立一个很好的管理系统。那我们刚才讲这些事情看起来好像是一个很大的压力，其实是一个很多的机会。例如我刚才讲治安，170亿美金，将来在明年可能就是一个很大的市场。我们怎么样去抓到这个市场？所以我们刚刚讲的这些事情，其实也是很多商机在这个地方。Michael Porter 也讲到，就是说今天刚才讲，不管讲这个 FinTech， 不管讲这个法规的遵循，其实都是机会。你不要只是把它当作成本。一个可能被检察官起诉的案子，其实他就有压力被去被这个检察官会追诉他，其实就会产生很多的机会，包括可能就有很多法规遵循管的人才需求都会产生。任何的变化有时候都不完全是负面的。那Bill Gates也谈到，就是说我们怎么样透由创新，能够把社会责任、把法规遵循、把治安都当做一个很好的 business。那我们刚才讲过，就是说我们最近也做过一个调查，到底我们的消费者、我们的金融主管机关最关心社会责任的什么事情？最后都关心一个事情，叫公司治理。所以公司治理好不好，能不能永续创新，永远是所有金融业，包括我想可能也会谈这个 FinTech， 其实到最后还是那个公司治理，能不能 catch FinTech 的机会，控制 FinTech 的风险。所以所有的问题都还是公司治理，公司治理是一个企业永续的一个非常重要。所以我们觉得 FinTech 未来的机会，台湾在 FinTech 是落后的，但是我总是觉得像可言，他过去在 IBM 很久，在自社会很久，一定要想办法让我们能够在 FinTech 里面能够有一个永续创新的。那这张图是哈佛商业杂志一直在提醒我们的。怎么样有一个机会上来的时候，能够去抓到一个新的商业模式？台湾现在的 FinTech 都还是一个小型的技术的创新，都还没到一个新的商业模式。那这个是可惜的，否则的话，你这个长期如果各国的这个 social media， 像如果法规如果放宽一点，中国的这些 social media 如果它善用这个 FinTech 技术，其实对我们压力是很大。所以我们不断的要去思考新的技术。同时也在思考这些技术怎么样成为新的商业模式，同时能够符合永续的法规遵循。甚至我们要往前走一步，就是说我到底能不能在一个个别的商业模式的一个合作之下，能够创一个新的产业平台？那这个需要一个更多的结合。在台湾的制造业比较懂这些东西，比如说大联大，它其实就创造一个这个新的产业模式。张忠谋加上所谓 IC Design， 加上他的晶片，他就在创造一个产业。那郭台铭现在其实也在创一个产业，
它的产业就是要打入一个数位的家庭，包括它本身的品牌，包括它的代工，其实在创造一个产业。那 FinTech 这一块，我们目前的主管机关都还是只在 focus 在技术的发展，连大部分的产业都还没有。所以其实这个真的需要更多的比较 ambitious 的这个 leader 啊，尤其主持人从竞争力的论坛，我们怎么样也知道法规遵循，但是如果台湾在 FinTech 不能够成为产业，台湾所有的资金其实都会到国外去。我举一个例子，保险业目前在台湾的资金有多少？各位知道吗？22兆左右，21兆到22兆。大家晓得这一半的钱都在哪边？都在海外，都是买 fixed income 的东西，跟我们的产业发展一点都没有关系，跟 FinTech 一点关系都没有。那这个是不是很可惜？所以台湾是空有钱，空有很多资产，空有很多资金，但是没有一个很好的产业平台，能够把它做一个相对的结合。所以我们都很苦恼这个事情啊，就台湾的 story 是什么？所以我最近也在思考，也许过一阵子跟主持人来思考啊，这也是 FinTech 的风险社会，我们怎么样在 FinTech 的发展里面去找到一个商机，就是说每个人都很恐惧，就是说我到底用我的手机做很多金融交易，那本身有没有什么风险？这也就是一个商机啊。那 FinTech 其实是一个我都一直觉得对于东协印度的市场一个很好的机会。我们今天很多的银行到越南、到胡志明市那边去发展，请问你能够拉到多少客户？到最后都是怎么样？台商，那个 market 真的太小。FinTech 事实上是立即的接受消费者的消费习惯跟 Big Data， 所以 FinTech 我看已经很多的金融机构已经设了一个所谓 Social Media Company， 它目的不是在推销它的金融商品，而去掌握你的生活的习惯跟大数据的资料。那我们对东协印度市场的进攻，如果还是只是说，我投资100亿到那个地方，然后买一个分行，那个 roadmap 是非常久。所以怎么样靠着 FinTech 能够打进东协印度市场，这是我们金融业要来做思考的。我们看，如果最近谈到金砖4国，像印度，那发展非常的快，好，所以我们怎么样用这一块能够对我们台湾未来的中国市场，现在有一点大概有一点辛苦了哈。但是我觉得东协印度还是一个很大的机会。那我觉得 FinTech 是一个比较容易跟人接触的方法。那我自己也把很多东协印度的学生，那么带进我们很多的企业。在座我想包括各位都是企业主，如果你需要东协印度的人才，都可以直接 mail 给我。那么他们也很多都在 FinTech 也是做一些研究的，因为只有印度人才能够了解印度市场，越南人比我们更了解印度市场。那我们做了很多的事情，就是把这些人才。那 FinTech 其实也许是一个很大型的一个产业，但是也可能是一个小型的社会企业。包括今天我很杨志议长谈到 P2P 的这一块，也许有一个小型的社会企业，其实也有很多的机会。那 FinTech 的创投，我觉得是目前的这个金额跟规模真的还是太小。如果我们要发展未来的商业模式跟产业，一定要把创投的这一块。天使基金的这一块一定要把它创造起来。那我自己也在思考这一块，因为我跟很多保险业的 CEO 在聊这个事情，他们也希望能够有定期的能够把 FinTech 的机会 ，FinTech 在东协印度的市场的发展、矽谷的发展，还有怎么样能够打进东协印度市场，他们也都希望能够有一些互动跟机会。那我将来可能也会跟可研等等大家来做一些规划，大家能够有更多的机会。能够就未来的机会，还有法规的遵循跟治理这3块，能够进一步的一个往前谈。那我想我今天就说明到这个地方，谢谢各位，谢谢。